佮来看到寒流来呢，靠天食饭的这农渔业拢受到影响，亲像是婚林的菜农，因为受到旱害跟稻雨的关系，或者这青菜拢雨水来供着上，而且这冬蚵啊，若拄着雨水，就乌有去，无法度收。另外，伫家己这外海的蚵仔农，因为这强风在吹，惊船只会变过，所以大多数的渔船啊呢，归去拢无要出海。大家都无用呢班菜，婚林县已经落3天雨，启动油菜产市受伤足严重，也毋过天气遮尔寒，大家真正挡袂牢。寒啦，无要蚵仔送要寒死，啊，食烧汤就袂寒。有人煮姜母鸭来，大家食一碗烧汤，食煞咧来做事。寒对人就上大影响呢，作为速度减慢呢，啊人工变济呢，啊菜都品质变歹呢，啊耗损率变悬呢。寒流搁加落雨，冬蚵嘛无法度收，培凉菜、下仔菜、油菜，原来是水伤有甲3成。若是做菜的艰苦，收蚵仔的农友嘛真辛苦。寒，手较冷吼，破掉较慢。平常时阿嬷咧掰蚵仔，迄骹手是有够溜咧，也毋过寒甲手拢顶去。虽然讲有穿甲真高，也毋过家己敢若11度，真正是掰了有较慢。搁加上风影有那真透，农友归去卖出港。天气寒无出去啊，受风浪的影响比较大，所以他们出港的数量就会变少，渔船出船量其实减少有将近1半。天气寒，蚵仔就发了斑，蚵仔有那真细密，介绍随着变贵，产地介绍1斤150，市价1斤170，甲旧年同期来比较，已经贵30块。大寒流来，我们就马上给它套袋上去。来也抑阁无过，马龙的土地啊，较袂去寒着。即马靠天食饭的农渔民，原来是家己有撇步，大家拢惊讲寒流会寒着家己作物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